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是咳嗽。咳嗽我看到一艘那个小船呐、就这个小船海里的，能经过海里，能够海上，能够经过海浪了小船，那是一个小船，没有任何动力装置的一个朝天的一个小船。如果塞满人了人挤人可以放下差不多10个人，但不能乘10个人了，只能乘2、3个人，这样的小船，无动力的那个船呢，然后人家去说那个，围那个钓鱼岛去了派那种人，当作是民间的人呢实际上是经过训练的那些人了中国这边的反正那些人往那个钓鱼岛去了，翻啊滚啊，翻啊滚啊，翻啊滚啊，翻滚了夜里又冷又翻滚在浪上面反正就是干这种事情不是搞什么生产力之类的这边就是在搞这个。哎，你看发现连贯人了都是前面讲到的是大船对峙大船对峙的是还搞发动一些人去什么登岛什么之类的然后就搞这些你说我发现搞政治的就吃饱了撑的。我发现搞政治的就是吃饱了撑的。就是那回事就是吃饱了撑的搞政治的都是吃饱了撑。不像日本了日本就埋头苦干了。不像日本就埋头苦干。这边不做政治就是搞那种虚的东西。这边就是不做政治，就是搞那些虚的。搞得全世界都很反感这个事搞得全世界都很反感这个事。这个咳就是这个小船上晃晃得很厉害的也会咳嗽而且冷那种就是叫那些这小的一点的船挤满也就是10个人，但不能把船上挤满的了，一个船上2、3个人，甚至或者1个人张龙这样是民间的去登岛去。如果真的哪个民间的去的话说搞得不好被抓起来就是中方也可能会抓，因为那个民间的人搞不知道见风使舵的嘛，那有组织的人才能见风使舵，这他们统一安排的明白吧？有的人傻傻的自己筹了钱去登岛的话，很可能就被抓了是这么回事不但是日方可能会抓，中方也可能抓中方能登的人都是有背景的人是策划好的是这么回事好是这个信息